台南市区监视器拍下，在7月6号晚间10点多，丹纳斯台风来袭的时候，台南刮起了最强阵风，高达13级，户外的电杆被吹得左右摇晃。当时在道路上的人车，尤其是车辆，都得减速慢行，避免发生危险。有车主把自己的爱车停在路旁，不过在台风过后一看傻眼，因为停放在路边的白色轿车直接被强风刮到位移，撞到前车，导致前方深色轿车的后车保杆受损，这一台白色轿车的车头也遭殃。因为是天灾的关系，车子被强风吹着跑，因此车主并没有肇责。受损的一方一旦想要举证求偿，只能够依循民事途径处理，请保险给付。